2016年12月15日，一艘美国的侦察船悄悄地驶进了南海，准备回收两艘之前释放在南海的无人潜航器。这个时候，两艘无人潜航器全部浮在水面上，间谍船里边的工作人员用钩子勾住一个，准备拖进船内。但就在这个时候，间谍船突然发现一艘熊猫家的救援船开了过来，间谍船赶紧喊话说：“我们在国际水域执行正常的测绘任务，希望你方不要打扰。”但是呢，这个间谍船他喊了半天话，熊猫家的救援船始终没有搭理他，一直开到了距离救援船457米的位置。间谍船看见熊猫家的船已经停下了，于是就没有多想，继续开始打捞他的第一个无人潜航器。南救510号，我是大漂亮家的暴击7号，你们勾走的是我们的无人潜航器，请你们立刻还回来。这个暴击7号的舰长全程说的都是英文，但他喊完之后半天也没有得到熊猫家救援船的回应。眼看着快艇离熊猫家的救援船越来越近，这个舰长忍不住又重复了一遍刚才的话。但是直到很久之后，熊猫家的南救510号救援船终于回应了。他回应的是什么呢？Can I help you？ 听到这话之后啊，这暴击7号的舰长他心中一愣，没想到熊猫家这艘船他船不咋地，竟然还有会英文的。于是他赶紧喊话，这回啊，他为了让熊猫能听懂，他用了中式英文。他怎么说的呢？ I need your help, that plane is mine。 那意思就是说，我需要你的帮助，那个无人潜航器是我的。但是这个舰长还没说完，就突然看见熊猫家的救援船竟然把这个快艇连着他的无人潜航器一起吊到了甲板之上。他赶紧喊话，要 Don't rain。 他一边喊话一边看着这个510，他收起快艇，收起了无人潜航器，而且还把自己的无人潜航器搬到了甲板上。并且这个时候他突然看见熊猫家的救援船烟囱突然冒起了黑烟，他对船太了解了，一看这状况就知道熊猫家这个船想加速。他这才反应过来，那熊猫是想抢自己的无人潜航器，而且抢了之后还想跑。然后他赶紧喊话，那是我的，你赶紧给我还回来。这个舰长扯着嗓子喊了半天，但是熊猫的救援船他一直没有回应，直到他喊了5分钟之后，熊猫的救援船终于回了一句。但是一听这句话，这个暴击7号的舰长差点气得背过去。他听到啥了呢？熊猫回应了 Can I help you？ 这凯迪7号的舰长当然需要帮助啊，毕竟那是我的东西，你赶紧还给我，你别跑。但是他这个舰长无论怎么喊，熊猫那边的救援船始终回应 Can I help you？ 舰长一边喊，他嗓子都喊哑了，但是熊猫的救援船始终都是一句话，就是 Can I help you？ 直到这个熊猫家的救援船都快看不见了，这凯迪7号的舰长这才反应过来，原来熊猫这是跟我装傻充愣呢。但是他这个时候已经没办法了，为啥呢？因为熊猫家这艘南救510号他已经跑远了，即便是能追上，他也没有信心能把这个东西给抢回来。为啥呢？因为这个东西已经到了熊猫家的甲板上了，而且他这个间谍船凯迪7号连水手在情报专家一共加起来只有60个人，就凭这点人，要是上熊猫家的船，那不是羊入虎口吗？万一要是被扣下来咋办呢？到时候不仅无人潜航器丢了，连人都丢了。那想到这儿，这个凯迪7号的舰长他只能认栽，他不认栽也没有办法了。这件事啊，发生在2016年12月15日。为什么今天要说这件事呢？因为就在最近，这个凯迪7号又开始在熊猫家周围开始晃荡了。咱们就借着这个凯迪7号详细的说一说2016年12月15日发生的这件无人潜航器被抢这件事儿。这件事儿在当时闹的动静其实并不小，但是我在网上搜一搜，发现在网上基本上是没有人讲过这件事儿。于是我就查了一些外网资料，发现外网的资料比咱们国内的资料还要详细。接下来我就梳理一下，然后给大家伙好好讲一讲。说起这个暴击7号啊，其实很多老军迷应该不陌生，因为我们之前有一期讲过这个暴击7号，那就是咱们有一个运8反潜机掉到海里了，然后有12个军人牺牲。运8掉海之后，第一个赶过来的大漂亮的船就是这个暴击7号，他想捡漏，捡一些设备，捡一些装备，想研究熊猫家运8反潜机。那这艘暴击7号到底是咋回事呢？我给大家伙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暴击7号啊，说白了就是一艘间谍船，但是它对外公开的是海洋地理勘测船。它这船是96年服役，一共服役了5艘，它吨位呢5000吨，不大也不小，上面有25个船员，还有30个人，全都是大漂亮家的情报专家。这情报专家有水文的，有录音的，有声纳的，各种各样，反正一共30个。刚才说了，它一共有5艘，那这个凯迪7号就是专门部署在熊猫家周围的，所以说它在咱家周围出镜率比较高。介绍完这个凯迪7号之后，我再说一说这个事件的发生地点。大家伙如果说有地图的，可以拿出一张地图来，南海地图。
南海我们有9段线，对吧？9段线最右边就是挨着小飞那边，从上往下数，数第3根线，第3根线的中间那个位置就是这件事发生的地点。然后呢，用大漂亮的描述，就是这件事发生在小飞家苏比克湾海军基地西北方向大概90公里处，并且在第2天，也就是2016年的12月16日，这个大漂亮的国防部他就开始提出了抗议。他是咋抗议的呢？他这么说的：在2016年12月15日，美军一艘海洋勘测船正在南海苏比克湾西北方向90公里处正在回收无人潜航器。美军的行为符合国际法，是合法的军事测量，享有主权豁免保护。但是在任务进行中，有一艘无人潜航器被熊猫家的救援船错误的回收。我们对此提出严正抗议，希望熊猫家遵守国际法，毕竟无人潜航器是我们的，上面也有英文，根本就不是你的。那大漂亮抗议之后，熊猫就得回应，对吧？熊猫是咋回应的呢？熊猫是这么说的：海军一艘救生船在南海海域发现一具不明装置，为了防止该装置对过往船舶的航行安全和人员安全产生危害，中方本着负责任的态度和专业安全的手法，对该装置进行了识别与查证。经过技术辨别，确定此装备是美方的无人潜航器。我们决定以适当的方式，在适当的时间将无人潜航器移交给美方。熊猫是这么说的。大家看，他两边说的应该是都没啥问题，对吧？一个是想要回来，并且证明是自己的；另一个呢，我也没想抢你的，我就是认为这东西在大海上飘着，对过往船只它不安全，而且我也辨别了，是你的，我会给你。但是这件事最有意思的是中间出现了一个人，那就是董王。大家伙要注意，这件事发生在12月15日。董王在2016年这个时间段，他刚刚当选新任总统，他还没上任呢。在大漂亮家的官方叫法是当选总统。虽然是当选总统，还没上任，但是董王的性格大家伙应该都有了解，什么事都得掺和两脚。于是呢，董王就发了条推特，他推特是这么说的：中方窃取美方的无人潜航器是史无前例之举。然后呢，又说这种无人潜航器没啥技术含量，可以留在熊猫家，我们可以不要。你看啊，这是他的原话，他推特上的原话。而且他刚刚当选总统，他还不是正式的呢。但是就这个时候，他已经开始发表意见了。他不光发表意见了，他还想把这东西送给熊猫。你看，要不咋说大家伙都管他叫川建国呢？刚当选就想交党费，你看这觉悟，大家伙必须得学一学。那就是身在曹营心在汉，隐忍了70多年，刚一上位就来交党费。就董王这条推特在当时发出来之后，大漂亮家的老百姓给他骂坏了。在国内没有几个人知道，但是在国外他闹得就是沸沸扬扬。这还没上任呢就挨骂，这董王也算是美国总统中的第一个。但是呢，他毕竟不是正式总统，他说话那小奥也就是奥黑，他可以不听。当时的媒体也不听他的，那当时大漂亮家的媒体一个个都跟疯了似的，到处宣扬说熊猫太霸道，你这不是明抢吗？而且不光是大漂亮的国防部和媒体一个劲儿的宣传，就连小飞他也抗议。小飞为啥抗议呢？刚才我说了，他这个事件的发生地点在哪儿？大家伙可以看看地图。大漂亮说是在苏比克湾西北角90公里处，但是大家伙要有一个常识，西北角90公里那可不是距离海岸线90公里，而且根据我查的位置，这个事件发生的地点距离小飞家的海岸线最多也就是40公里远。你看40公里远那都到哪儿了？那勉强就算公海吧。那说了这么多之后，我们再把这个话题回到这个无人潜航器身上。它这个大漂亮的无人潜航器到底是干啥用的呢？它就是给潜艇探路用的。大家伙要有一个常识，海底不是平的，它到处都是悬崖，都是海沟。海底的地理环境比咱们地面的地理环境还要复杂，所以说潜艇要想在这个环境下安全行驶，它就必须得有无人的探测器给它探路。我们捞上来的这个无人潜航器就是干这个用的。它不仅能测量这个水底的水温、水流、盐度，它还能通过它长时间的行驶，在海底给自己家的潜艇画出一张高速公路网，让潜艇在这个地方它能快速机动。话说在当时无人潜航器它也就只有这个作用。现在就不同了，你看仅仅只有8年，现在的无人潜航器它不仅可以跟踪，它还可以探测，更重要的它还可以撞潜艇。你看说到撞潜艇，这个之前咱们说过2期，一个是海狼级，一个是弗吉尼亚，对吧？之前说的都特别详细，有想了解的可以翻过去看看，这里咱就不细说了。那说到这儿那有人可能就着急了，就想问，那这个无人潜航器咱们到底还没还回去呢？我跟你说，还回去了。是什么时候还回去的呢？是12月20日，大家伙没看错，咱12月16捞起来的，过了4天就给它还回去了。你要说拆了吗？这个咱真不知道。当然你说熊猫
好奇吗？肯定好奇，但是有一说一，咱好奇的不是它这个无人抢航器有多先进，不是说它这个里边的设备有多高级，熊猫最好奇的就是这个无人抢航器里边的数据。从这个数据里面，熊猫就能得到这个无人抢航器的航海路线，并且从这个航海路线里就能猜测出它这个暴击旗号它真正的任务到底是什么。于是，在得到了自己想得到的东西之后，在12月20日，熊猫发布了一则通知，经过与大漂亮的友好协商，双方的军方完成了无人抢航器的移交。大漂亮当场检查了这个无人抢航器少没少零件，还好不好使。为啥检查呢？那毕竟之前 EP3 熊猫可没少下功夫。检查完之后发现啥也不少，这才发现自己大惊小怪了。他为啥会大惊小怪呢？那不光是因为2001年的 EP3， 你往前数个6-70年，那熊猫干这种事儿那可是轻车熟路，一件接着一件，而且每一件那都是摸着它过河。这件事挺有意思，我简单的梳理一下给大家伙讲一讲。咱就从1965年开始说。你看1965年发生啥事呢？就咱家的空军打下来一架大漂亮的无人机，这个无人机它的代号是火风，应该有人听过。打下来之后我们干啥了呢？把它给拆了，拆出了1万多个零件。拆完之后仔细研究了好几年，然后呢在70年的时候，熊猫家开始开发第一种无人机，这个无人机叫无侦5。你看这个名字听着熟悉不？无侦12345的5。现在呢我们主力无侦7，所以大家伙就能知道了这个无侦是从哪来的。然后呢这个无侦5是72年开始试飞成功，81年装备部队，而且这个无侦5它的航程能达到3000公里，它的最高高度能达到将近18000米，时速8000公里每小时。你想一想，这是在81年我们的无人机已经能有这个参数了，全都是大漂亮的功劳，全都是大漂亮的馈赠。然后还有69年发生什么事了呢？就是咱们和毛子在珍宝岛干了一架，当时毛子有一个 T62， 把它当国宝似的看着，生怕丢了。但是呢打一架之后，这个 T62 掉冰窟窿里了，后来呢被熊猫给捞出来了。听说熊猫把 T62 捞出来之后，毛子家的总理还是副总理我忘了，反正也是一个挺高层的一个人物，大老远的跑过来专门找熊猫要这个 T62， 希望熊猫别给它拆了。这个 T62 打捞上来之后，咱的59坦克就开始有些变化了。都哪变了呢？原来59坦克它是线膛炮，在打捞了 T62 之后，它变成了滑膛炮，然后呢动力也增加了不少。除了这些，还增项了双向稳定器，还有红外夜视仪，这就是 T62 带给我们的好处。然后72年我们又从大漂亮家拿到不少好东西，这些东西是咋来的呢？当时72年大家想一想，当时咱们的南边小月正在干啥？没错，他正在跟大漂亮干架，这一干就干了10年。这10年大漂亮可没少往咱家送好东西。就在这个小月家的战场上，熊猫在72年捡到了一个没爆炸的麻雀中程空空导弹，然后根据这个中程空空导弹，熊猫自己研制成功了第一款中程空空导弹。这个中程空空导弹的名字叫霹雳4。你看现在我们都有霹雳17了，对吧？霹雳15，它的老祖宗的表哥那就是这个麻雀，大家伙明白了吧？这就叫追根溯源。然后还是72年，我们又从小月的战场上又捡到了一款大漂亮家的单兵火箭筒，就根据这个单兵火箭筒，我们又研制出了自己家的第一种单兵火箭筒。这个单兵火箭筒叫70式单兵火箭筒。还是这个小月家，我们又捡到了什么呢？又捡到了一种地雷。这个地雷在大漂亮家叫扩建，它这个名字起得挺奇怪。然后呢，我们根据这个扩建地雷，我们开发出了自己的地雷。这个地雷的名字叫66定向雷。最有意思的就是大漂亮这个扩建地雷它是有正反面的，它在正面大漂亮给它标注了，用英文标注的叫 front。然后呢，熊猫直接照抄，把它翻译成中文，中文变成了4个字：此面向敌，挺有意思。你说搞笑不搞笑？想想就可笑。此外呢，咱的渔民也捞着不少大漂亮家的东西。有一年，咱们的南海渔民捞到了一个水雷，这个水雷也是大漂亮家的。你说他到底想干啥？在咱这南海布水雷。然后就根据这个水雷，在不久之后，咱们的科研人员就研制出了我们第一款具有延时引信的水雷。而且通过大漂亮家这个延时引信这个技术，我们的专家发现这个技术原来没那么复杂，就是在这个水雷里边放块糖，扔海里之后，这个糖化了，水雷它就自动挂上弦了。这研究了好几年没研究明白的技术，这通过这一块糖就给解决了。所以说呀，没有枪没有炮，那大漂亮就给我们造。那几年纯粹就是摸着大漂亮过河，一点都没错。说了这么多，大家要有一个认知，那就是掉到大海里的东西，那就是大海博物馆的东西，谁都可以捞。那不光咱能捞，大漂亮也能捞，而且大漂亮也没少打咱们的主意。最有名的那就是咱们的东风导弹，咱向太平洋发射，大家伙应该都有印象。
不是最近这回，不是今年的，是80几年的事儿。咱们的东风导弹试射，射到了太平洋，然后呢，咱们的几艘船早早的就在那个预定水域等着，一看这个弹头降落伞掉下来了，赶紧跑过去围成一圈，然后让直升机把这个弹头给吊起来，吊到自己船上。为啥这么着急呢？那是因为他只要晚10分钟就得被大漂亮抢走，大漂亮可没少干这事儿。所以说，既然大漂亮你能干这事儿，那咱们就能干。说了这么多，咱们再把话题回到这个暴提旗号身上。这个暴提旗号那可谓是咱这儿的老客人，每年都得来个3、5次。他最早来之前说过他是96年服役，他最早被部署在咱家周围，那是2001年。2001年什么时候呢？那时候那个 EP3 事件刚刚发生没多久，然后这个暴提旗号就来到了咱们海南岛的周围。但是你想大伙儿那个时候群情激愤，正在气头上呢。你别说大漂亮派艘船来，你就是派他的航母来，那当时熊猫家的人他都不害怕。于是这个暴提旗号刚刚到了海南岛周围，就有一艘熊猫家的军舰顶上去了。而且在简单的喊话之后，见这个暴提旗号他不听，想都没想直接火控锁定。大家伙要有一个认知，就这个火控锁定可不是随便开的，一旦开了，那就相当于拿着步枪已经顶到了探照门上，你再不服那就开枪了。于是这个暴提旗号就被吓跑了，他一口气从海南岛一直跑到了万万家东边。然后2002年也有一个事儿，这个事儿更严重，这个暴提旗号跑到了咱家的黄海，跑到了咱家的青岛附近。你想青岛那是什么地儿啊？那咱家的海军司令部，而且离这个军港最近的距离只有100多公里。你说这能行吗？你不仅进我家院了，你还想进屋看看我媳妇儿，这哪能忍呢？肯定不能忍。那熊猫是怎么办的呢？你想那是2002年，熊猫有几家船，大家伙自己心里掂量掂量，没一艘。于是呢，当时熊猫就派出了飞机进行喊话驱离，派的是运八，运八也没惯着他，直接就飞到他头顶了，在他头顶30到50米，也就那么高，就喊话说你赶紧走，你离我家太近了，你再不走我们要采取措施了。但是呢，熊猫喊话喊半天，这个暴提旗号压根就不理，他压根就不在乎。为啥呢？因为熊猫那个时候太弱了，你太弱小，人家就不把你当回事儿。于是这个运八连续警告了6次，这个是有官方报道的，整整6次。在6次之后，这个暴提旗号依旧不理，他就沿着100公里那个线在我们家的沿海来来回回的游。他不光游，他还在船尾放出了一个大大电缆，这个电缆就是拖曳声呐。他还放了水下机器人，他想干啥呢？那就是绘制我们黄海军港外围的这个海底地图。那拖曳声呐呢，就是在找潜艇。你说这多恶心。那个时候大漂亮确实嚣张，他敢跑到咱家军港外围100公里处去找潜艇去测地图去，你说气不气人？但是有一说一，那个时候熊猫还真没有办法，就那么几艘船，任务量还贼重。当时在这军港附近还真没有一艘船能顶得住这个暴提旗号。再想想现在这熊猫的实力差距天翻地覆，不光南海东海了，连地下岛链都给围住了。你想想熊猫家的这个实力变化大不大？眼看着这个暴提旗号压根就不理他，连续警告6次也不理，那运八咋办呢？他真没办法。但是没办法不代表不能想办法，既然军事力量我不行，那我就用民事力量。于是运八就开始喊话，这一喊话不要紧，好几十艘渔船一下子就出来了。这好几十艘渔船也不惯着这个暴提旗号，开上来就把它围住，围住之后就开始撞。大家伙没听错，渔船撞他这个暴提旗号。要知道这个暴提旗号可是有5000吨，咱的渔船呢最多也就是70、80吨，但是就真敢撞，而且不光撞，还真把这个暴提旗号给撞坏了。撞坏的不是船身，是把它后边这个拖曳式声呐给撞断了。撞断之后，一艘渔船用渔网捞着这个拖曳声呐，捞着就跑，其他的船接着撞。当时这个暴提旗号虽然说它伤害不大，但是心理创伤它可不小。为啥呢？因为这帮熊猫的渔船，它不光撞船，不光撞它的声呐，而且它还敢用钩子勾它的船帮。因为渔船矮呀，它跳不上去，它要想上去，只能勾船帮爬上去。你想想那个场景，一个5000吨的船在中间，周围围着几十艘渔船，虽然说不大，但是它一个个钩子已经勾上船帮了。这个时候要是再不跑，那就是傻，那没办法，只能跑了。你再不跑就成俘虏了，你不光成俘虏，你这个船都有可能被熊猫扣留。这件事发生在2002年，那2001年 EP3 的事刚发生不久，第2年要是再送给他一个暴提旗号，那熊猫的技术力量又得提前10年。于是这个暴提旗号就只能跑了，他一口气跑到了小本子家的港口去修船去了。他为啥修呢？之前说过，他的拖曳声呐被整个撞下来了，他只能修去。这一修就修了整整3个月，直到3个月之后，这个暴提旗号才再次开出军港。关于暴提旗号这件事儿，我看全网基本上是没有任何人说过，但是我敢保证，一旦我这个视频发出去，我的评论区里肯定会有人说我抄老残。之前我发了大概30多个视频，每一个视频里边都有人说又抄袭又照着老残的稿子念。我就纳闷了，那我写的东西有些视频确实是和老残说的事儿是一个事儿，
但是稿子完全不一样，而且我每个稿子说的绝对是比脑残要详细很多很多的。但就这还有人说我抄，更有甚者，我的一些视频讲的一些事儿，那脑残压根就没讲过，然后还是有人说我抄，说我对着脑残的稿子念。还有呢，我这个名字确实是让人起疑，但是我如果说2019年我就是这个名字了，那不知道大家伙怎么想？你说这种人到底说他什么好？那自认为自己是脑残的铁粉、忠实拥护者，那结果呢，连脑残到底讲过什么没讲过什么他都不知道。所以啊，对这种人我一贯都是不理。而且在这里我还得解释解释，我为什么视频里边有很多事儿讲的都跟脑残一样呢？这是一个基本的常识。要想讲军事，那肯定绕不过去一些特别火爆的话题，对不对？但是火爆的话题就那么几个，那不是说脑残讲过了别人就不能讲，别人再讲就是抄袭脑残，对不对啊？而且在脑残之前有很多人都讲过这些事儿，包括南海撞击啊，包括2016年南海对峙啊，包括海狼级撞山，还有其他各种各样当时闹得非常热的一些事儿。那如果不做这些特别火的一些事件，难道还能让我们去讲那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去吗？那好在我脸皮比较厚，对这些人我直接免疫，而且我也很明白到底是因为什么事儿才导致这些网友这么极端。真正的原因就是现在这个互联网的环境太乌烟瘴气。为什么乌烟瘴气呢？我就举个例子，前几天评论区有一个粉丝让我讲一讲北部湾4艘沉船的事儿。本来我想粉丝既然说了，那我就做吧。结果我这一搜吓了我一跳，在全网最少得有几百个博主说过这个事儿。但是呢，我看了几个之后，我发现最起码得有80%的博主说这个北部湾4个沉船是小本子船被干沉了。当时看到这些观点之后，我这个心脏啊，虽然我很了解军事博主里边的水平参差不齐，但是我从来没想过能不齐到这个程度。前不久我刷视频刷到了一个什么视频呢？那就是一艘军舰开到了欧洲的一个内河里边去，然后当时的标题是什么我忘了，但是大概意思我记得，大概意思就是咱家的052D 开到了欧洲的内河，霸不霸气，威不威武。然后不光是这个博主，连下边的评论都嗨了，都疯狂了，都开始说了什么列强原来是我自己，什么100年后，什么寇科网我亦科网。当然了，评论区里也有不少清醒的这些人对这个事儿表示怀疑，那毕竟你把军舰开到人内河里，那无论如何也说不过去。而且在这些清醒的网友里边，还有一些人看出了这个军舰它不是052D，但是就在这些表示怀疑的评论下面，这个博主都要挨个的批判一下。更让人无法理解的是，不光这个博主批判他，还有不少网友也批判这些评论，说你跪久了，说你该醒醒了，要不就是说你是16亿，要不就是说你1450，反正说的就挺难听。我看完之后啊，我这人有个习惯，就是一般不评论，但是那回我没忍住，我就发了条评论，我说这个军舰不是052D，是荷兰的 P840，是荷兰的军舰。发完之后啊，我也没太在意，但是没想到当天下午我再打开手机一看，好嘛，我这评论下边10来个全是骂的。就是因为这件事儿让我看清了为啥现在的网友这么容易激动。真正的原因就是现在的军事博主他的水平太参差不齐了。也正是因为这个事儿，我决定以后我要多发评论，即便是挨骂，我也要给网民多做一下科普。虽然说我懂得也不多，但是最起码我也是个二流军迷。那以前国家为了工业化，让所有人都接受9年义务教育，如今我也要学学这个模式，我要多讲实话，我要多评论，我要给大家多泼泼冷水，让网民多提高一些在军事方面的认知，少被那些博主带节奏。虽然说我的力量很有限，但是能救一个是一个，省得这些网民总被那些胡说八道的军事博主洗脑。什么北海道集结了400多艘军舰想要干大毛，还有什么把船开到了航母的旁边，然后东风27给击沉。就说这种新闻的人呢，如果说你认为他要是有什么内部消息，那你就可以试着问2句，鉴别一下。你可以问问大漂亮现在到底有多少驱逐舰，你也可以问问东风27它的总射程是多少，它靠什么制导，他为什么能打那么准？你多对他提问，你既然认为他说的对，你就多问问他，从他身上多学一些知识。在我眼里，这些军事博主就和几年前那些喊麦的一点区别都没有，只会增加这个互联网上的乌烟瘴气。到头来他们的结局我也能预想到，到最后随着网民他的素质越来越高，这批人早晚会和当初喊麦的那帮人一模一样，一提起来就会成为大家口中的笑话。好了，今天废话有点多，大家多包涵。以后我争取不讲废话，只讲专业知识，多讲一些大家不知道的一些有趣的军事事件，多科普一下咱们国家现在的武器，咱们的系统。我看有网友对战卢系统和千手观音比较好奇，我下期视频就来详细的讲一讲这2件事。好了，本期结束，下期再见，谢谢大家。